大家好，我是淡水的珍宝中医诊所的黄宪堂医师。我的专长呢是咳嗽、气喘、鼻过敏。咳嗽到底要不要治疗？那要看西医还是中医呢？我们就来一一为大家解答。咳嗽是一个什么样的症状？咳嗽本身呢，它是一个就是说防御的机制，把我们的细菌啊，或者病毒啦，或者尘螨啦，然后刺激到我们那个气管里面的那个纤毛细胞，它就把它排出来。那排出来以后呢，我们本身就不会生病，所以咳嗽是一个好的现象。你不要一直认为说它是不好的，一直要把它抑制，那这样是不对的。那我们正常人呢是一声不咳的，所以呢，只要你有咳嗽比如说你呛到咳一下，那个没关系，这很明显嘛。那你不要一直咳下去，通常你咳个2-3天、3-4天，这样的话，当然就是一定要去看医生啦，对不对？看中医比较好，还是看西医比较好？这个时候就是要看紧急不紧急，因为你紧急的时候，比如说发烧、发高烧，那这个有可能是病毒，有可能是细菌。那这个时候呢，西医当然就是药效会比较快。那你控制比较稳当了以后，如果剩下的是咳嗽，那中药是清痰是比较好。你要把那个痰都清干净，那清到干净，它自然就不咳了，这样才是对的。那如果说你认为说咳嗽都咳不好，那中医可能是相当好的优选。然后呢，喉咙有痰啦，然后痒痒的啦，然后就是也不知道怎么办，那你就来我们淡水珍宝中医诊所找我这个咳嗽终结者黄宪堂医师就对了。